森林中的3个小矮人。从前，一位死了妻子的男人和一位死了丈夫的女人结了婚，各自带来一个女儿。结婚前，女人答应男人会对她的女儿好，可结了婚以后，她对妓女的态度一天比一天差。事实上，妓女又善良又美丽，而女人自己的女儿却又丑又让人讨厌。冬天，天气冷极了，女人用纸糊了一件衣服，让妓女穿着这件衣服到林中为她采草莓。她还给女孩一块硬面包，把她赶出了家门。可怜的女孩不敢违抗继母的命令，提着篮子走进了森林。森林里一片茫茫白雪，连一棵小草都没有。女孩走呀走，意外地发现了一座小房子，窗子里有3个小仙人正向外张望。女孩向他们问好，他们把她邀进房。女孩在屋里一边烤火，一边吃她带的那块硬面包。3个小仙人也要吃，女孩就把面包给他们分了一半，大家一块吃了起来。小仙人问女孩，这么冷的天出来干什么？女孩伤心地说，我继母让我为她采草莓，采不到就不让我回家。小仙人递给她一把扫帚，让她把后门外面的雪帮他们扫干净。女孩接过扫帚出去扫雪啦。3个小仙人在屋里商量着该如何报答这位善良的姑娘。第1个小仙人说，我愿她长得一天比一天漂亮。第2个小仙人说，我愿她一说话，嘴里就吐出金子。第3个小仙人说金子，我愿她成为王后。女孩来到小屋后扫雪，令她惊讶的是，雪底下竟是鲜红的草莓。她非常高兴地捡了一篮子，向3个小仙人道谢后就回家去了。女孩把草莓递给继母，又把林中的奇遇讲给她听，每说一句话，就有一块金子从她嘴里落下来。她继母的女儿非常嫉妒她，也想去森林碰碰运气。无论她的母亲怎样劝阻也不管用。她穿了一件厚厚的棉袄，带了一篮子面包，直奔森林小屋。3个小仙人还坐在屋里，她没有和他们打招呼就闯进小屋，坐在火炉边，吃起了面包和烤肉。小仙人向她要吃的，她也不理，让她去扫雪。她说，我又不是你们的仆人，你就气呼呼地离开了小屋。小仙人们非常讨厌这个蛮横自私的姑娘，就决定给她一些惩罚。第1个小仙人说，我愿她长得一天比一天丑。第2个小仙人说，我愿她一说话，嘴里就吐出癞蛤蟆。第3个小仙人说，我愿她不得好死。这个女孩在森林里没有找到一颗草莓，便生气地回到家，向母亲哭诉事情的经过。她一张嘴说话，就有一只癞蛤蟆吐出来。继母更加生气了，更加虐待继女，但是这个女儿却越长越漂亮。有一天，继母又故意刁难她，让她在冰河上凿个洞，去洗涤煮沸的沙蟹。女孩只好按继母的要求去做。她来到冰河边，这时一位年轻的国王恰好从这儿经过，了解到女孩的遭遇后，非常怜悯她，并向她求婚，请她做王后。女孩同意了，和国王一起到了王宫。不久就举行了盛大的婚礼。1年后，她生了个王子。继母听说她过得那么好，就带着自己的亲生女儿来到王宫里，假装看望她。等国王不在时，这对恶毒的母女把她从窗户里奶了出去，扔进了深深的护城河。丑女儿躺在了王后的床上，从头到脚盖着被子，
国王回来了，要和王后讲话。老太婆说王后病了，国王就退了出去。第二天，国王又来和王后讲话，每回答一句话，嘴里就吐出一只癞蛤蟆来，不像以前那样吐出金子。国王很吃惊，忙问这是怎么回事。老太婆说那是因为王后在发汗呢，过一段时间就好啦。夜里值班的小厨师看见一只鸭子从厨房的阴沟里游上来。那鸭子问国王在做什么，小厨师没有回答。我的客人在做什么？小鸭子又问。他们睡得很熟，小厨师说，那小王子呢？小王子睡得又香又甜。鸭子冒扑展了2下翅膀，变成了美丽的王后。她上楼去喂小王子吃奶，帮他盖好被子，然后顷刻间又变成了鸭子，从阴沟游了出去。第二天，他又这样来了一次。第3天夜里，他让小厨师把国王请来，带上宝剑，站在门槛上，用宝剑在他的头上连挥3下。国王来了，当他第3次挥出宝剑的时候，他的妻子又站在了他的面前，还像以前一样美丽。他告诉了国王发生的一切。国王先把妻子藏到一间小屋里，当礼拜天给小王子洗礼的时候，国王问假王后，假如有人把你从卧室扔进河里，你怎样处罚他？老太婆答道，最好把那个坏蛋钉在桶里，从山上滚到河里去。这是你自己对自己的判决。国王说，然后就命人把这对母女装进圆桶，钉上盖子，从山上推下来，一直滚到河里啦。